就变成熊猫了。可以直接就吃了。可以接着吃。将剥壳后的剑笋直接吃进嘴里，满口的鲜甜让部落族人直说好吃。而来自花莲万荣乡海拔300公尺以上山林孕育而出的剑笋，就是春露之际大自然给予人们的馈赠。我们剑笋是产地在马眼村跟红叶村，目前它种植面积应该有80公顷左右。山蔬的部分是我们万荣乡北区的西林村为大宗，这2种的农作物，它毕竟是属于野生的植物，它的口感很清脆，不会造成我们身体的负担，对我们健康是有很大的注意。熊猫的最爱来自万荣乡马远村及红叶村。为了让更多人知道这些季节限定美食，万荣乡公所25日上午在复兴加工厂举办推广记者会，吸引不少民众及地方士绅到场，大家都感受到乡公所协助推广的用心。万界不输，我们的万荣剑笋还有山蔬正式开卖。今天把这个点放在这里，就离我们剑笋的农园距离近了，会吃到非常新鲜的东西了。产地现采哦。对，所以乡公所这样的用心，真的是很感谢我们两乡讲这样的一个新的方法，让我们农损呢不用说还要托给你帮我再去花莲，这个成本都划不来。万荣乡高山剑笋外壳带红翠绿，且笋肉细长，保水鲜嫩脆口，蕴含丰富的纤维质和营养成分，但热量少，最适合重视养生及追求窈窕减重者。而山蔬需高湿度、少日晒的生长环境，栽种过程也相当不易，但脆嫩的口感是饕客们最爱的山野蔬食首选。高山剑笋是目前4到5月最盛行的它富有非常丰富的纤维质，还有就是它的热量很低，它可以帮助我们排便，还有降血压，还有降坏的胆固醇我想这么好的一个产业我们要多多来推广也希望我们广大的消费者来共同来采购我们高山剑笋那山蔬的部分它的面积非常非常广口感非常脆，爱好我们花莲的好朋友们多多来跟我们农民多多来帮忙虽然今年因雨水较少，产期顺延，但不影响剑笋品质。为了让农友辛苦种植、采收的剑笋和山蔬能够送到消费者的手上，乡公所结合地区农会，不仅让这些美食上架到电商平台，还能在景区和台九线上都买得到。设点有4个设点一个是瑞穗牧场。第2个护佐餐厅加油站那边，然后在复兴这边的农会的这个仓库这边，再来就是兆丰农场，这2个点就比较特别，就是兆丰农场跟瑞穗农场，它是属于观光类型的很多游客都会进驻，在这个部分是最好的一个点。那我希望把这个促销的活动能够展期延长，让民众能够了解说我们万荣乡有这种的农特产品。为期1个月的销售活动，即日起开始，吃在地，食当季，品尝万荣乡的高山剑笋、山蔬等农作物，尽情享受特有春季限定万剑复出的原乡飨宴。剑笋甜不甜？山蔬脆不脆？大声言。好，万荣乡赞不赞？根生新闻网廖爱玲花莲报道。